先来关注羽坛消息，印度羽球公开赛来到了八强赛事，八号种子女双组合，也就是我国的陈康乐和乐蒂，那继昨天打败了台湾队晋级八强之后呢，今天越战越勇，成功以二局轻取日本的女双组合岩永林和中西贵应。除了女双，我国羽球史上首个夺得世界冠军的男双组合谢定锋和苏伟毅也不负众望，与女双齐齐成功晋级半决赛。首先我们先来看看女双的比赛今天的表现。首局比赛当中，我国的乐蒂组合气势如虹，一路遥遥领先，率先拿下了第一局的胜利。那到了第二局，日本队开头一直是紧咬着乐蒂不放，双方比分一度持平。中场休息恢复元气之后，乐蒂组合火力全开，最终和首轮一样，以21-13打败了对手，勇夺半决赛的门票。至于我国头号男双谢定锋和苏伟毅，虽然是对垒自家男双组合王耀新和张玉宇，可是也没有因此轻敌，大家努力奋战，最终在30分钟直落两局，以21-17和21-11成功取得胜利，报到男双四强赛事。